长荣航空机师发生突破性感染，各县市防疫巴士接送机组员跟家属的过程当中，传出有空调不足或是车上没有厕所，只发纸尿布的争议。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澄清，没有规定说不能够上厕所，发给纸尿布只是以防万一。因应长荣机师突破性感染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扩大框列名单，并采取预防性集中检疫措施，但各县市安排防疫巴士接送过程传出多项争议，像是空调不足或是防疫巴士上面没有厕所，只发放纸尿布，没有规划如厕方案，有屈辱疑虑。消防员工作权益促进会与桃园市空服员职业工会联合提出多项建议，包括中央应尽快统一订定防疫巴士运输指引，改善通风及空调，并应该租用有厕所的游览车作为防疫巴士，并量测血压与血氧，确保被载者的运输安全。然后我觉得那个是在一个人对人一个人来说是某种羞辱，因为第一个是很多游览车上面都会有厕所，是因为现在我们在征用的防疫巴士都是公车巴士，它没有厕所这个东西。那第二个事情是，你其实就是把流动厕所调到休息站去，或者调到某个集合点，让他们上厕所就可以了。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的回应表示，没有规定运输过程中不能如厕，发放纸尿布只是以防万一。这些是预防说，万一你塞车的时候，那路途又遥远，那没有休息站，那都是一些不得已的方法。以防万一的时候，必要的时候来使用的，并不是规定一定要这样子用。陈时中也强调，居家检疫地点以户籍地来做安排，有所在地的地方政府派车接送，会要求尽量做好车上的通风与人员的社交距离等等防疫措施。记者张志雄、彭耀祖台北报道。